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趴哥哥。上一期视频中，小趴提到小趴在快乐101撩到了一个钢铁直男，这个人到底有多钢有多直？面对可爱的小姐姐，我居然无动于衷。小哥哥你好呀。哎，这人不理我呀。小哥哥你怎么不理人家？小哥哥，钢铁直男，我操，怎么又丢了？小花本打算跟着这个喵星人，然后跟他聊天的，结果听到附近麦。哪个小哥哥在说话 ？Hello。我操。Hello， 小哥哥。本来我想开麦跟他聊聊，结果他一听我是小姐姐，害羞不敢说话了。小哥哥，你在干嘛呀？我都等你半天了。哎。没想到我还有撩妹儿撩汉失败的一天，他撩没人理我。小哥哥，你看一下消息好不好？小哥哥，你在干什么嘛？我都等你半小时了，你能不能和我说一句话？不行，这哥们儿太硬了，撩不动他喵的，钢筋混凝土做的。我跟他发了十句话，一句都不理我。小哥哥，虽然说你不理我，但是我还是爱你的。如果有一天你回心转意了，请联系我，么么哒。小哥哥，你回心转意了没有呀？其实那天小趴撩汉失败以后呢，内心是异常的低落。但是这个人居然也装小姐姐来让我撩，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就是我的亲弟弟咖喱棒，被我一眼就识破了。小哥哥，我先下线了，如果你看到我的消息，记得一定要回我哟，么么哒。好的，小趴现在给你们留一个问题，那就是这个喵星人 MAL 到底他最后有没有给小趴回消息呢？你们可以猜一下。小趴这里来了一个超家贼，是个老熟人，他居然躲在这里打我们营地第一庄的玩家，简直不要太过分。我打他居然有60多点伤害，这也太菜了吧，看我进去干他。进去之后我发现这个人他喵的居然是一个武士，哎呦，但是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菜的武士。好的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辐射高效时间。听说86到90关特别难打，因为又出现了那些寒冰喷射僵尸，他们射出来的冰针简直让人难受到不能再难受。尤其是87关，我想大家在这一关可能稍有不注意就会被干死。所以呢，小趴采用的是地毯式推进方法。我把86、87、88、89层的僵尸全部杀了，然后通过了这几关。这89关的僵尸也是这样被我干死的。因为这几关不限时，跟上赛季相比简直就是容易到不能再容易了。而且这个90关和上赛季相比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击杀一个 boss， 连他喵的小怪都没有。然后小巴花了1分29秒通关了这个90层，获得了一个黄金的荧光棒。我们去呢，第一名是1分7秒，然后想上皇家必须在1分13秒以内，想上黄金呢，不是，想上钻石呢，必须在1分21秒以内。唉，太难了。不过小巴还会继续打下去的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